他不仅会舞蹈跳得好，而且他会唱歌，他会演戏，还会主持。获得2020抖音心动之夜年度全能艺人的是，请看大屏幕。脚踏星光，朗朗少年在瞩目中蜕变成长，以不变的信念演绎多面人生。他在抖音拥有超高热度，2020年他荣登抖音热榜400余次，抖音账号涨粉超过1000万，视频播放量超过7亿。抖音记录着他在音乐、演员、综艺不同赛道上的突破，相关话题播放总时长超过1亿小时。他是年度全能艺人王一博。恭喜王一博，请王一博上台领取属于你的荣誉，恭喜。由子怡来给一博颁发荣誉。快快快，我们留下这个难忘的瞬间，两位合影。好，我们请工作人员帮我们拿一下麦克风好不好？一博，你刚刚有听到子怡姐姐夸你吗？听到了。夸到真的，子怡是真的很喜欢一博是不是？特别喜欢他那街舞的节目，我们全家都看，大的小的老的都看。谢谢谢谢。那么我们一博拿到这个荣誉有什么样的心情，也跟我们分享一下好吗？非常感谢抖音给我的这个荣誉，然后我能做我自己的喜欢的事情，我感觉到很荣幸跟幸福跟幸运。好，也希望有机会我们可以看到子怡跟一博的合作，对不对？非常期待，真的很期待。再一次谢谢子怡，再一次恭喜一博，谢谢。